一家四口到纽约度假，可刚进到酒店房间就发生了意外。 Dad, what? That man, is he dead? 这下子旅行全泡汤了，而凶杀组的两名警探也到达了现场。柯蒂斯询问了旁边房间的客人，客人告诉他们，大约5点钟的时候，他听到了一声枪响。他开门查看的时候，刚好看到一个穿着绿色衬衫的人往楼下跑。验尸官检查了尸体，确定死者的身份是麦克，来自亚利桑那州，死因是被枪击中胸部。 柯蒂斯还在房间里找到了一张机票，被害人应该今早刚从迈阿密回来。就在这时，房间的电话响了起来。于是柯蒂斯接了起来，并约了对方在酒店见面。而很快他们就等来了麦克的访客。这两人一看就不是什么守法公民，而不出所料，部里在其中一个人的身上发现了枪。于是两人被直接带回警局问话。柯蒂斯调查了两人的背景，发现他们之前各种诈骗、偷车、袭击，这两人的前科都有一本书那么厚了。虽然他们找麦克肯定不是为了什么好事，可还不至于蠢到杀了人以后还打电话给对方约对方见面。 再加上法医从被害人身上取出的子弹是22口径的，而他们的枪是9毫米的，所以麦克的死应该跟他们无关。于是两名警探再次回到酒店搜集证据。柯蒂斯从前台要来了麦克的账单，上面并没有客房服务，可他之前在麦克的房间里看到了一瓶威士忌，那酒是哪来的呢？前台告诉他离这里几条街有2个酒水店，说不定他是从那里买的。于是两名警探来到了酒水店，店铺老板一眼就认出了麦克，他告诉柯蒂斯当时他是一个人来的，从一叠100元大钞里抽出一张买了酒。部里问你看到他跟谁说话了吗？老板说他向我要硬币打了个电话。 回到警局，柯蒂斯查了一下麦克的信用卡，这是一张附属卡，是绑在一个住在北迈阿密的名叫维多利亚的人的信用卡上的。而同一时间，部里也查到，麦克在酒水店外面的电话亭打了一通波往北迈阿密海滩的长途电话，看来应该也是打给维多利亚的。于是部里按照电话记录上的号码打过去，得知维多利亚正在来纽约的路上。于是两人联系了航空公司，查到了维多利亚乘坐的飞机班次。最后在机场接到了他。当维多利亚得知麦克的死讯的时候，他说麦克曾提醒过他可能会发生这种事。 因为他在给调查局当线人，参与调查一起黑手党案件。柯蒂斯问你见过他的同伙吗？维多利亚说有一次麦克让我去银行取钱，然后在停车场我们把钱给了一个男人。麦克说这是又不计划。布里问他在卧底的时候有用过其他名字吗？维多利亚说有次我在他的后备箱里看到一些邮件，收件人叫韦伯。他说那是他其中的一个假名。回到警局，柯蒂斯调查了一下韦伯这个名字，发现在这个名字下有个通缉令，来自家事法庭，发起人是他的前妻阿玲，原因是他没有支付生活费和子女抚养费。 显然，这条线索又给两名警探提供了一个侦查的方向。当他们找到阿玲家的时候，只有他父亲谢夫在家。他告诉两人，他们已经5年都没见到过韦伯了，他儿子比利得了白血病在医院。而这个混蛋一次都没去看过孩子。柯蒂斯问昨天下午5点你在哪里，谢夫说我在上班。布里问你女儿现在在哪，谢夫说她在医院陪我外孙。于是两名警探又来到医院。当阿玲得知韦伯的死讯的时候，她似乎有点惊讶，但却没有一丝悲伤，因为韦伯这个人渣对她来说死不足惜。他在怀孕6个月的时候跟韦伯离婚。 可自从孩子生下来以后，韦伯一分钱抚养费都没给过他，并且在离婚当天，他的租金支票还被韦伯兑现了。之后，韦伯清空了他银行账户里的所有钱，然后就消失了。柯蒂斯问你昨天下午5点在哪里，阿玲说我没有杀麦克，我就在医院陪我儿子。我根本不知道麦克在哪里。我的律师想尽办法要找到他，都没找到。为了证实阿玲的话，两名警探找到律师。律师说韦伯跑路的前2年还从马提尼克岛寄明信片给他前妻，就是为了折磨他。布里问韦伯靠什么生活，律师说他是二手车经纪人，他的年收入超过6位数。 可他没有固定的办公地点，只要一个公文包和一个电话，他就可以随时做买卖。所以我们根本找不到他。我们最后听说他的行踪是在迈阿密，可我们合作的一个收账代理公司2个月前去过那里，结果还是让他跑了。得到这个线索，两名警探又找到当时去迈阿密找韦伯的收账人，而通过维多利亚的指认，正是这个男人就是在停车场拿了韦伯钱的那个人。眼见事情已经瞒不住，男人只好说了实话。他说我当时确实找到了韦伯，可韦伯却拒绝给钱，我告诉他我要去报警，然后韦伯就给了我10000块钱让我走人。 柯蒂斯问你是怎么找到韦伯的，男人说我有他的呼机号码。我说我有一些二手的大型越野车，他很感兴趣。布里问你从哪里弄到号码的，男人说阿林的律师。柯蒂斯问他又是怎么弄到的，男人说好像是从艾琳的父亲那里。从现在的线索来看，谢夫有韦伯的号码，所以他可以随时联系上韦伯，并且他工作的时候还经常会穿一件绿色的衬衫，所以谢夫的嫌疑非常大。可他们却没有切实的证据可以证明谢夫就是杀害韦伯的凶手。这时候柯蒂斯突然想到。 据维多利亚说，韦伯在来纽约之前从账户里取了50000美金，可他们在韦伯的包里却没找到这笔钱，很显然是凶手杀了他以后拿走了钱。而谢弗一家因为比利的病生活可谓是捉襟见肘，这也是为什么谢弗已经这么大的年纪还在做这么繁重的工作。可他却在比利的病房里看到了一个价值5、600美金的游戏机，那买游戏机的钱又是从哪来的呢？于是两人再次来到医院，通过跟比利的谈话得知，这个游戏机是周四早上他爷爷谢弗给他买的。可阿玲却说游戏机是他从天使梦想基金会弄到，而他之所以告诉比利这个游戏机是他爷爷买的。 是不希望比利知道他爷爷穷得连他最喜欢的游戏机都买不起。从医院出来以后。
布里不禁感到有些疑惑，谢弗的工作是收送餐巾给一片区域的商户，这种工作非常繁重，可他是怎么在周四的早上抽出时间去买游戏机之后再去看望比利的呢？布里又重新查看了一下谢弗工作的路线，发现周四早上的第一站应该是一家酒馆，而这家酒馆刚好就在韦伯被枪击的那条街。于是两名警探找到这家酒馆，酒馆老板告诉他们，谢弗工作的这11年，每个周四上午9点他都会准时来这里收餐巾，只有这周的星期三他就来了。布里问他有没有告诉你为什么会提早一天来。 老板说他说想把周四早上腾出来，他有重要的事情要做。柯蒂斯问他什么时候来的，老板说5点左右。得到了这个线索，两名警探直接申请了对谢弗家的搜查令，而他们在一个多事炉里找到了一打百元美钞。于是他们把谢弗带回警局进行了审问。意料之中，谢弗并不承认是自己杀的人，可目前的证据全都指向了他。于是两名警探把案件直接提交给了检察官杰克，而谢弗则被以二级谋杀罪起诉。